相比于俄罗斯，西方更应该畏惧强大的中国。前不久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俄罗斯总统普京口出惊人。自从苏联时代以来，西方一直都视俄罗斯为最大威胁，尤其是这2年正在发生的俄乌战争。在有着西方世界大力支持的情况下，俄罗斯竟然还能与乌克兰打得有来有回，甚至占据上风，不禁让强大的美国都重新正视起俄罗斯的实力。但令人没有想到的是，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普京却谦虚地认为俄罗斯取得的成绩不值一提，中国可以做得更好，这难免引起人们激烈的讨论。中俄之间到底谁更强呢？普京说出这句话背后又有着怎样的深意呢？其实，如果对现在的全球局势有所了解的话，就能清楚地知道，这一切都是普京的一个阳谋。中国和俄罗斯到底谁更强大呢？这不仅是我们感兴趣的一个问题，也是美国乃至整个西方世界近几年里一直都在思考的一个问题。毕竟，作为俄罗斯前身的苏联实在太过强大，以至于在消失30多年后的今天，依然在这些西方国家心里留下了深刻的阴影。所以，在今天的俄乌战场上，西方国家才会不计一切代价地给予乌克兰支持，甚至就在上个月26号，法国总统马克龙还开诚布公地表示，俄罗斯必须被打败，哪怕直接出兵。由此可见，站在欧洲的立场上，如果非要在中国和俄罗斯之间做选择，那么肯定俄罗斯是威胁最大的一方。然而，就现实的情况来看，美国却并不这样认为。欧洲忌惮俄罗斯是因为历史，美国忌惮中国则是因为未来。在上个月月初接受美国著名记者卡尔森专访时，普京直截了当地提醒到，中国比俄罗斯更加强大。事实上，如果抛开其他因素不谈，普京的这句话还真不假。首先是经济方面，不可否认，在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势力联合制裁之下，中国经济近几年确实遇到一些困难。但相较于同样遭受制裁，如今只能被囚禁在迷茫当中的俄罗斯，中国却一直十分清醒地知道什么才是最适合自己的路。而正是基于这一点，对于中国经济来讲，无论发生什么样的困难，都只会是暂时的。其次是军事方面，现如今的世界没有一个国家希望与中国展开一场战争，美国也不行。目前，中国拥有超过14亿的总人口，这就意味着在极端情况之下，中国拥有充足的后备兵员。更何况，在中国庞大的人口数字背后，有超过1.7亿受过高等教育或拥有专业技能的人才，其数量超过了俄罗斯的总人口数。除此之外，在中国的领土、资源以及科技3个方面上，也拥有着俄罗斯无法比拟的优势。可能人都认为俄罗斯的领土比中国更大，因此更具优势。但这显然忽略了一个问题，那就是俄罗斯虽然够大，却出不了门。以海洋权为例，现在俄罗斯最强大的海军是黑海舰队，然而这支舰队却被土耳其、罗马尼亚、保加利亚3个北约成员国和乌克兰、格鲁吉亚2个亲北约国家环伺。因此，从某种意义上来说，这支俄罗斯引以为傲的海军几乎被锁死在了黑海海域，除了防御作用之外，压根没有办法出门，这是显而易见的现实。那么问题来了，既然有这样的困境，那么俄罗斯为什么不去寻求改变呢？关于这一点，实际上就与俄罗斯的领土局限性息息相关。的确，俄罗斯很大，看似哪里都能当做出口，不过对于发展海军来说，一个不动港却是不可或缺的先决条件。但偏偏黑海是俄罗斯唯一的不动港基地所在地，其他的地方都会遭受气候的限制，使得出门变得尤为困难。于是便形成了现在这样的尴尬局面。而中国则没有这样的烦恼，东出可向东海、黄海，南下渡过马六甲海峡，便是印度洋。这一点实际上也能从中国敌人的态度可以看出，为什么美国煞费苦心的要弄什么岛链计划？说白了，不就是畏惧中国的海洋优势吗？至于资源和科技方面，那就更不用多说了。现如今的中国是世界上唯一拥有联合国产业分类中全部工业门类的国家，制造业增加值占全球比重约30%。尽管我们必须承认，在某些领域上，我们仍然与世界最先进水平存在着一定的差距，但伴随着持续的发展，这个差距正在被不断缩小。例如，在上个月月底，韩国科技部就召开发布会，承认自己的11个国家重点科技领域发展水平已经被中国赶超。要知道，韩国的工业科技几乎是被美国一手扶持培养起来的。现在韩国已经被超越美国，还会远吗？最后，相较于俄罗斯，中国还有一个强大的体现就是政治。这里我们以2023年2月24号的一场安理会会议举例。由于2月24号是俄乌战争爆发的时间，因此在那一天的安理会会议上，乌克兰方面率先发难，号召在场的所有国家起立，为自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开始以来遇难的所有乌克兰人默哀1分钟。这边乌克兰代表刚刚说罢，俄罗斯方面就顿感不妙，连忙拍桌子要求所有人坐下。但在美国的带头下，绝大多数国家的代表还是站了起来。
唯有中国和巴西稳坐泰山。其中最有意思的是，巴西代表似乎目光一直放在旁边中国代表的身上。随后无奈之下，俄罗斯代表只得申请发言，更改乌克兰代表的提议，表示悼念应从2014年开始，因为所有生命都是珍贵无价的。接下来最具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只见俄罗斯代表独自站立，四面邀请却无人响应，所有国家代表包括俄罗斯代表都将目光放在了中国身上。直到中国代表听完耳机里的翻译后坚定起立，美国随即跟上，其他国家连忙响应，这才化解了俄罗斯代表的尴尬。后来这一幕一度被网友们称为联合国有史以来最精彩的一个镜头，短短20秒的时间，15个国家15个心眼，从某种意义上来说，这何尝不是现在世界政治格局的一种体现呢？霸权就是一种实力的体现，这是过去几十年甚至几百年以来世界的运行规则。从最早的英国到后来的美国、苏联，似乎大家都默认这一个事实，那就是强大的国家可以随意恃强凌弱。然而如今的中国却打破了这一规则，中国不仅不畏惧试图建立全球霸权的美国，对于比自己弱小的国家，中国也要求同存异，和而不同，尊重那些弱小贫穷的国家。而当这些弱小的国家团结在一起，便不会再弱小。于是我们看到现在的巴以冲突，美国再强也不能肆意妄为，这如果放在几十年之前是完全无法想象的事情。难怪有美国学者会坦言，中国终将消灭美国的霸权。经济稳健发展，军事潜力无限，政治上朋友遍天下。纵观来看，普京说中国更强大也没有什么问题，但为什么普京偏偏要在接受美国记者采访的时候专门强调这一点呢？有一些阴谋论者肯定会说，普京这样做的目的就是为了祸水东引，希望美西方把注意放到中国身上，从而减轻俄罗斯自己的压力。事实真的如此吗？答案显然是否定的。其实不管普京有没有着重强调这一点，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势力也不会放过中国。换句话来说，普京压根儿不需要祸水东引，因为祸水已经被排放到了中国的家门口，我们躲是躲不掉，唯一能够做的只有勇敢面对。不过正如古人说的那样，兵者其下伐战，纵使我们不畏惧战争，但战争只要开始，其实就注定不会有真正的赢家。那么除了战争，我们还有没有其他的路可走呢？普京给出了一个答案，那就是威慑。在某文学作品中曾提到，宇宙是一个巨大的黑暗森林，每一个文明都必须摒弃怜惜，因为一旦被发现，没有人可以确定对方到底比自己是强是弱。换句话来说，他人即是地狱。而现在的世界又何尝不是一个微缩版的黑暗森林呢？如今在美西方的合力之下，依然无法战胜俄罗斯，而俄罗斯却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表示，中国比俄罗斯更具威胁。那么请问无法战胜俄罗斯的美西方真的还有胆子来挑战中国吗？答案显而易见。所以普京会诚实地承认中国比俄罗斯更强，恰恰是精心设计的一个阳谋，目的就是为了投鼠忌器，让美西方掂量着中国的实力。最近1-2年来，美西方一直想要通过所谓的台湾牌打压中国，甚至希望将台湾打造成第二个乌克兰。之所以没有付出行动，正是因为没有摸清楚中国的实力到底如何。换而言之，中国已经对美西方形成了一种无形的威慑。现在普京的发言毫无疑问是为这道威慑再度加码，虽然美西方并不一定会全部相信，但万一呢？